为了平衡国内可负担房屋的供需，政府将祭出一名国人只能购买一间可负担房屋的规定，并成立一个房屋数据库，确保政府和相关机构掌握更准确的数据，让符合资格的国人受惠。第十二大马计划中期检讨报告指出，政府也会建立一个涵括所有土地资料，包括捐赠土地的记录档案，确保开发合适土地建立更多可负担房屋。政府也会制定一套指南和退场政策，让那些不再符合收入资格的人搬移到其他的地方居住，腾出更多可负担房屋单位给有需要的人。同时，十年禁止转售房屋的禁令也将扩大到所有公共组屋。